圣经故事新旧约台湾教会公报社印1954年，该隐甲亚伯。伫古早，上帝创造世界，也备办真水的爱甸的乐园伫迄内面。上帝予头一个人亚当来管理即个乐园，佮将一个妇人人夏娃予伊做某。因真快乐，踮伫即个水的所在。到有一日，予撒旦试，因煞无听趁上帝。因为安尼，受赶出离开因徛起的所在。了后，过无偌久，两个囡仔出世伫即个家庭。阿兄叫做该隐，小弟叫做亚伯。因做囡仔的时，阮当捌听见真侪深刻的故事，论起上帝的事、爱甸乐园的事，甲别物奇怪的代志。该隐大汉做农夫，亚伯大汉做牧者。有一日，因拢到上帝面头前要献祭，爱上帝赦免因的罪。该隐带残年的土产做礼物，亚伯对羊群中拣一只羊仔来献予上帝。该隐靠伊家己着外所修成的来做礼物，所以上帝袂通甲伊甘纳。亚伯为着伊的罪，就献一只无下族的羊仔替伊死，上帝就眷顾伊甲伊的礼物。该隐对安尼受气，煞杀死伊的小弟。咱着知，有一个在看逐项代志的，伊有看到即项通惊的所做。是啦，上帝逐项看见，伊看到即个头一摆的杀死人，就刑罚该隐，予伊死过走，做漂流伫地面上的人，亲像在逃走闪避审判的人一样。该隐到离开上帝面前的时，深知伊的歹所行真大，直到袂堪得受赦免。要顾上帝好款待该隐，无欢喜什么人来杀死伊。